就是它我们以前日本时代是在山上，到这边以后我们这边有一棵木瓜，很多木瓜啦，有一个特别大的木瓜是在我们这边，是在这边底下。对。好，一棵木瓜，然后很多人上，因为我们都认识嘛，上下东埔到罗纳，然后每个人碰到问候语，哎，请问一下你有没有看到我弟弟？有，在哪里？在木瓜的前面，跟木瓜的后面。好比讲说，如果在这边的话，我们是这边碰到的话，就说，哎，我是在木瓜的前面，往水里那边，或是在后面，然后就知道说，哎，我这个人的亲戚是大概在哪里，我们会汇合的话比较知道。所以木瓜的地名的由来就是这样。第六班，我们第六班本来就有，本来以前是有，然后只有一个班长在运作。对，应该是，就一个班长在运作，然后没有开会，也没有讲习会。自从民主学院，不是，第一批是文监会，文监会来我们这边的话，我们就请一些老师过来，然后民主学院也刚好成立，然后推动那个设计大学，就是部落大学。那部落大学，然后配合，然后我们就开始教一些产业。那原先是由我跟副班长来教，然后到了某一个程度以后，人家讲说，哎，这个实力不够，然后我们就请中兴大学老师跟那个甘安中老师过来。管理都不一样，技术都不一样，土壤也不一样，所以吃起来完全都不一样。这个很好吃，对，很甜吗？很甜，很好吃。大家也有需求。一年只有栽培一次，它的收成是差不多10月初到11月第3期再出来的那一段时间。好吧。葡萄，这是可以采吗？还没有，还有再过十几天。紫黑色的葡萄就越好吃，越黑的越好吃。所以在夏天的部分，那夏天部分大部分都是17度以上，那都很好吃，绿的啦、红的啦都很好吃。为什么？它酸味都没有。那冬天它一定会有酸。那冬天的葡萄，那夏天的葡萄就没有。也有酸，你们吃一颗看看，就不用洗。这边越酸了，这个已经有18度以上，那葡萄18度以上是满分。那其实我可以弄到21度，21、23，这个甜度很高。像这个是几度？来，我们来测。18.3，对，就18.3，你看很准嘛，18，吃起来就知道。我们的葡萄就是一定要检验，然后送到客户吃起来比较安心呐。这个是最大的一种，怎么讲？对消费者的信任。第二个，葡萄是我们把最好的葡萄，就是采配葡萄，到可口感，就是这个品牌。你吃这个品牌，就是说一个安全嘛，卫生、温度，还有品质。我们的颜色就是跟彰化地区完全不一样。彰化地区它是红色，你们吃起来红的那个就是彰化地区。这边是比较偏紫黑色，紫黑色，然后比较大，比较大，颗粒比较大。
啊，甜度上面甜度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了。那冬天的部分，你因为甜度的部分是18度以上是满分，他的意思讲说18度以上了，那我们的口感，每一个人的口感在18度以上的东西都很甜，都很甜。对，那只不过是酸度了。我们这边有酸度，你这边有酸度？彰化地区完全没有，彰化地区纯粹是甜。因为葡萄你只要是全部都甜的话，你吃下去，你吃差不多2-3粒就不想吃了。如果有带酸味的话，你一直吃下去，甜中带酸还会回甘嘛？对，你一直吃下去，你本来是不想吃，可是你等一下才想吃，为什么？它有酸度。日本人就是第一个，它有酸。日本人很喜欢吃葡萄，如果太甜了，他会说这个太甜不好吃，他一定要带酸。